咱搁一摆用咱的掌声拍鼓啊，鼓励遮的细囝，啊，鼓励遮白水溪教会遮的同工。我想伫咱教会最近年初时，咱知咱有透这个大桥教会透过因的义卖，因要建堂，所以嘛来咱遮义卖因的泡菜。咱看最近咱嘛有做伙为着红山南门教会因咧义卖因的毛豆。咱看见当咱教会有一寡溃力，会当通帮助其他教会的兄弟姊妹，咱就会当来付出咱所有的。我相信上帝互咱富强教会有遮好的稳定，有遮丰盛的产业，就是爱互咱通来回应，嘛通做伙来分享遮的稳定。所以咱看见伫白水溪教会来到伫咱的当中，分享因的故事，分享因的歌声，伊嘛带来非常好的农产品。所以当咱等下礼拜结束的时阵，你咱到伫1楼的招待的所在。来来为因的事工来为因奉献，也为因支持，上重要为因来祈祷，互因虽然伫偏乡的所在，但是上帝恩典也甲因相甲伫地，互因所做的拢有上帝的气力来保守保护因。伫咱开始今日讲到进前，咱嘛搁做伙来祈祷。阮伫天的主，阮的上帝，阮搁一摆来到你的面前，来你献上满心的祈祷。主啊，感谢你引带阮，搁一摆来到伫你的面前来敬拜学了你。主啊，特别伫即时，我要透过你圣经的话语，搁一摆来领受你的祝福，领受你的恩典。求主你帮助阮，也拍开阮的耳孔，拍开阮的心，到每一个兄弟姊妹三甲伫地，将以下的时间来全然交托仰望，求主来引带。原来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的圣名来求，阿免。今日和大家来做伙分享到一个题目，叫做生命的自省。其实咱会发现，伫现代人非常的无用，一无用落，可能就会产生另外一个代志。这用台语讲，可能音无共，但是用国语读就会共款。若是忙，若无用落，可能足侪代志就无法度看清楚，就变做青迷。看袂清，嘛有可能变做是另外一个梦，变做是非常毋知要安怎来进行，非常看袂清头前的道路。我想，虽然伫咱第一堂的兄弟姊妹，可能有一寡人已经退休，无伫工作啊，但是退休的生活其实嘛真无用，可能爱照顾孙仔，可能嘛爱逐天去买菜，可能逐工嘛有家己的活动爱进行。所以，无论是即马在上班，有家己的家庭爱照顾，还是已经退休，咱拢有家己的代志爱无用，咱拢有家己的时间爱安排。但是常常一无用落来，咱就会袂记哩什么是上重要的代志；一无用落，可能就袂记哩什么是原本爱先做的代志。当咱看见伫圣经传道书的作者，伊所讲一项代志，伊讲伊为着家己来。做侪的工程，伊去做厝体，伊有非常侪的羊群、牛群。伊讲伊阁有侪的金银财宝，而且伊讲伊有非常侪的物件，有世间一切水的物件。但是最后，这个作者伊讲，但是伊看伊手所做的一切，拢是空空。伊认为你一生所做的遮个代志，拢亲像用网仔在掠风一样。伊讲无任何的利益。为什么这个作者会安尼讲？其实这个作者伊所体会的，这个作者伊所经历的代志，毋那是伫传道书的年代，这亲像嘛是咱现代人所拄着的。那么常常一直咧追求某一项代志，常常伫咱家己。所伫意的代志，不断在追求，直到袂记哩什么较是人生上重要的意义，什么较是咱人生一定爱去追找的物件。今日咱所看的经文，咱看见是哈该书，这个背景是当以色列人因会当转到因的故乡耶路撒冷的时，
原本因等到伫因的故乡耶路撒冷，因上重要第一项代志，因爱起造因的圣殿。但是因却袂记得上重要的代志是啥？伫以色列的历史中，咱先来看，因其实有3届会当转到伫因的故乡，转到伫耶路撒冷的时。第一届就是咱今所看的哈该书的背景，当波斯帝国因打败巴比伦了后，因就第一届转来伫耶路撒冷。然后第二届过了80冬，另外一个人佫带因转来，继续第3届过了13冬。佫有一批的以色列人，佫一届转到耶路撒冷。其实每一届转到耶路撒冷，因拢有无共款的任务，拢有无共款的代志爱做。但是特别伫第一届，咱今所看的经文，因上重要就是爱转来起造圣殿，因为因的圣殿已经毁坏啊，因所敬拜的中心已经无去啊。所以，遮个以色列人因转来第一项上重要的代志，就是爱起造。所以拄仔所讲。经过先知耶利米原本所预言讲70冬了后，才会受领以色列人通转到因的故乡，时间真正到啊！70冬的时间，所预言的时间真正到啊！所以遮以色列人因非常的欢喜，总算会当转到伫家己的故乡，所以因就真欢喜甲转去。先知哈该伊嘛含遮以色列人伫第一批的民众做伙转到伫耶路撒冷。因转去第一项代志，除了起家己的厝以外，上重要就是头前咧讲，因爱起圣殿，然后爱将过去无去的这个节期，搁一届来吹转来。但是，遮以色列人因虽然欢喜转到伫耶路撒冷，转到伫因的故乡，但是因为非常多因素，互这个起圣殿原本非常重要的工程。搁延16冬，因才开始起圣殿。今咱看的经文是为第5节开始来看。当你看圣经，为头前第1节开始看，看第4节，你会看见为什么以色列人因无将起圣殿的代志放伫第一项？因为转到伫因的故乡，因是想讲要起圣殿，因咧想讲要先家己的厝起好。圣经描述讲，因除了将伊的厝起好以外，佮起互水，因却袂记得上帝互因转到伫耶路撒冷，转到伊伫的故乡，上重要的代志是啥物？所以种种的因素过了16冬，过了16冬，因才开始伫做起圣殿的这个工作。上帝派先知哈该，佮一届对因来讲话，甲因提醒，互因了解啥物才是生命中上重要的代志。互因搁一届看见生命，啥物是优先需要去进行的。特别咱即马伫大斋节期，这40天的期间，搁过2礼拜，搁过2、3礼拜，咱就准备搁爱进入着受难周，然后搁过偌济。特别伫这个大斋节期，互咱有真好的一个思考，嘛，搁一届互咱来想，伫咱的生命。咱所伫意的是啥？咱的生命在追找的是啥？咱敢有搁一届思考耶稣基督伫咱的生命的意义是啥物？透过今日的讲道，透过今日的分享，咱嘛做伙来学习，要安怎来重新调整咱生命的顺序。所以第一个要和大家来分享的是，咱爱学习重新来排咱生命的顺序。伫咱一开始看的经文，哈该伊对遮以色列百姓伊讲，所以上主万军的统帅安尼讲，恁着用心检讨你的行为，恁也正济修正少。哈该讲了非常济，恁爱省察家己的行为，好好检讨。所以拄仔讲即句话后壁，佮讲非常济，因为因无用心伫思考。无用心检讨所带来的效果。其实咱先来看“省察”这2字伫原文有2个非常重要的意思，一个就是爱放伫心思，放伫你的心肝内面；另外一个就是爱去思想。哈该爱遮以色列百姓去想一项代志，恁敢有用心去想恁即马所做的是啥物？
那是直接将这个原文你直接翻译的意思就是，恁敢有将你的心思意念放伫你家己做代志的方式？意思就是你在做代志，你在做任何的代志，你敢有透过你的思考，你敢有透过你的心思意念，在决定你要安怎做这项代志？所以他开始甲这百姓讲：恁在做这个代志，恁去家己的厝体，恁袂记你去圣殿，恁敢有清楚知影？恁在做的代志是啥物？咱看起伫咱今仔看的经文，先知不止一届叫因爱检讨，叫因爱放心思伫这项代志。其实伫后壁的经文，咱搁看一届，较解搁甲因讲，恁着爱检讨你的行为。先知爱百姓爱去想，你敢有检讨？你敢有去想你家己的行为，你的生活？其实回想咱家己每一项的生活。回想咱家己的时间，伫咱的日常的生活，咱敢有会当安静思考的时间？咱敢有一个安静会当自省的时间？有时阵，当咱逐工目睭一拍开，就开始想我今仔要创啥？我今仔有啥物款的代志要处理？然后为目睭一天开，一直到暗时要困之前，搁咧想我明仔载要做啥物？可能伫一天无用了，咱拢无好好的时间，无一个安静的时间通咧想，我敢有一个定心看见我生命的顺序，定睛看见我生命应该爱用心思想，爱放伫心肝爱思考的代志。咱敢有安尼款的时间？咱敢有即个会当自省安静的时间？其实咱会当理解，百姓因转到伫个故乡，为啥伊要头一段经文讲为啥伊要先去家己的厝？其实咱能理解，因转到伫耶路撒冷迄个所在，已经全部的物件拢拆毁去啊，因原本的厝嘛拆毁去啊，圣殿嘛拆毁去啊。若是遮百姓转到伫耶路撒冷，伊无先起厝，伊要住伫倒位？所以咱嘛会当理解讲啊，确实啦，遮人若无先起家己的厝，无所在通住嘛。但是重要是，你看头一段经文讲，因不只是起厝，是将伊的厝佫起较佫较水，起较佫较大。至到袂记你啥物才是上重要的代志。但是先知嘛因思考，就是后壁的经文，伊讲哦，为什么恁带着希望在夜景，收成却无非常的多？为什么恁拍拼工作？却永远趁无够恁用？为什么你敢摕到的佫较济，拥有的非常济，但是为什么无法度得到真正的满足？所以经文咱所读到有讲啊，野种济，收成少，食嘛食袂饱，穿嘛穿袂烧，期待丰收，颠倒收的佫较少。先知爱因好好啊去思考。爱因思考的代志是啥？为什么你虽然恁有非常济，恁有家己好的厝，恁有家己的代志做了非常的好，但是实际上却是这款的情形。其实先知咧甲因提醒，嘛是互咱咧思考。为什么有时阵咱敢若带着一个希望在夜景，带着一个愿望在做某一项代志？为什么拢敢足拍拼咧工作啊？为什么拢无法度得到好的收入？足拍拼咧工作啊？为什么无法度得到好的结果？为什么我敢若有物件愈拥有的愈侪，但是为什么无法度得到真正的满足？其实先知非常清楚地讲，上帝为什么互因的期待无法度来成功？根本原因是因的生命中袂记哩上帝是，因的生命袂记哩上帝啊。因所伫的只有伊家己，我会，先从我家己想袂先满足，上到我家己的厝先起互水，先互我的腹肚先通食互饱，通互我家己先穿互烧，我所野的种，我要先得到收成。毋是讲袂当去追求咱家己人生的梦想，毋是讲袂当去做咱期待的代志，会使。但是更较重要的是，咱伫做遮个代志的时，敢有就上帝放伫遮个代志的内面？
还是咱犹原拢靠伫家己在做咧？耶稣伫马太福音第6章33节，伊安尼讲：恁爱先求伊的国甲伊的义，这些物件就拢要加添互恁啊！耶稣讲上重要的是啥？上重要先求伊的国，先求伊的义，这些物件拢要加添互恁。咱伫追求的是啥？咱伫追求的顺序敢有是正确的？当咱无将上帝放伫咱生命的第一位，咱对上帝的优先的顺序若是出问题，咱来思考，敢是真济的时阵，咱拢先顾家己的代志，咱拢先顾家己的代志，将上帝的代志摆到上尾后。可能有人伫你的小组、伫你的牧区，还是伫某一寡活动，你可能有做过这个活动，就是请你写10个你感觉人生非常重要的代志，也是价值观。但是请大家即马先莫写。当这个你写了10个非常重要的价值观，也是代志，写了后，这个代志当是有形的，嘛当是无形的。当你写了后，我请你做一项代志，10个你感觉非常重要，但是先请你抬掉2个，剩8个你搁抬掉2个，剩6个，搁抬掉2个，剩4个，搁抬掉2个，剩2个。最后往这2个当中去找一个，你感觉即马你人生上重要的代志是啥？前个月我嘛带这个青少年做了这个活动，当然对伊来讲，即马人生什物价值观，还是要追求的，可能对伊来讲，可能阁有一寡远。但是因写落，因即马想要做的代志是啥？想要完成的代志。但是我要讲，就算最后一项，毋是留落信仰，也是上帝。我嘛要甲你讲，袂要紧。但是你伫最后留落来迄项，你敢有将上帝放伫内面？这较是重要。咱人生拢有无共款要追求的，咱人生拢有无共款咱伫意的代志。但无论安怎抬，安怎去减，上重要你所上伫意迄个代志，你敢有将上帝放伫内面？这才是上重要的。所以当你有机会转去，你通家己写，你嘛会当你的厝内人做伙分享。但是先生和太太要注意，最后若毋是留先生，也是太太嘛，袂当去冤家。所以这嘛是一项，互咱会当来思考，什么是咱人生即马排上重要的代志。但是不论最后一个留是啥物，爱上记将上帝放伫内面，求上帝来引带。所以伫诗篇127篇第1节，诗人安尼讲：厝体若毋是上主起造，起造的人就空空着无。城若毋是上主固守，守望的人就白白惊醒。咱人生的起造，若毋是起造伫上帝的顶面，咱的一生若毋是军队伫主的脚步，咱所做的一切可能就是空空。所以，先知哈该一开始甲因提醒一项非常的重要的代志，毋是要当起厝，毋是要当去夜景，但是恁敢有就上帝放伫这个代志的上第一位。所以，这嘛互咱来思考。咱即摆生命优先的顺序伫倒落？咱即摆是到底是咧为啥辛苦，为啥咧无用？咱敢有伫咱所无用代志，真正得到满足吗？咱敢会当趁这个机会，搁一摆来想咱家己的生命。第一项代志要和大家来分享的是，爱建立一个心灵的圣殿，爱重新建立一个心灵的圣殿。拄所讲到，这以色列百姓因转到伫耶路撒冷上重要爱起造的圣殿，这是上帝意爱因所做的。但是咱看到大的经文第1章第7节到第8节，哈该伊安尼讲，上主万军的统神安尼讲：恁着用心检讨你的行为，着爬去山顶，取一寡木材，起一间我意爱的殿，互我通显示我的荣光。上主安尼来宣布。其实咱了解圣殿是以色列百姓因的信仰的中心，伫圣殿内面，互人搁一摆和上帝相拄，也互人通悔改，通互人忠心和上帝的心意，搁一摆有好的连结。搁较重要，圣殿是要表明上帝的临在，也表明上帝的荣光。所以上帝希望因透过圣殿的建立，嘛要互因搁一摆找因对上帝的信仰，
因为咱在因受了到伫远远的所在，就是因为因无倚靠上帝，所以上帝透过互因重起圣殿，互因来找转原本对伊的信仰，嘛互因对上帝有搁较大的信心。其实咱看圣殿这项代志，耶路撒冷的历史，耶路撒冷的圣殿，其实你即马到以色列已经看无啊，剩一面的城墙尔。但是你看过去以色列的圣殿的历史，第一个圣殿是所罗门王伊所建立的，但是嘛互人拆毁。第二个圣殿就是咱今仔所看的经文这段，因后来起了第二个圣殿。第二个圣殿到伫差不多耶稣迄个时代，希律王佫继续甲这个圣殿起佫较大，但是最后这个圣殿嘛是犹原佫拆毁。所以咱看见，虽然上帝以爱原本叫以色列人转去起造一个看会到的圣殿，但是咱看见这个看会到的圣殿已经看袂到啊。所以较重要，毋是一个看会到的圣殿。看会到圣殿，虽望会当互人看见，哇，真正是一个上帝荣光、上帝临在。但是，佫较重要的是，互人看见一个起造伫咱心灵内面的圣殿。伫当时第一个圣殿要起造的时，大比王伊心中意爱要起一个圣殿来互上帝来住伫遐。所以原本大比王有这个计划。伊就甲伊身躯边的这个先知拿单讲，我想要起一个圣殿来互上帝来住。但是伫暗时，耶和华的话就到伫这个先知拿单的话讲，你去甲大卫讲，耶和华讲，你敢会当起造一个圣殿来互我住呢？我毋捌住伫圣殿宇，常常伫会幕来，这甲百姓同治地。所以你看见，虽然大卫一开始要起一个圣殿，但是上帝的心意是啥？伊讲，敢有任何的圣殿通互伊住？起一个实体的圣殿，上帝真正嘛会住伫遐吗？啊是佫较重要的是，上帝要住伫咱的心灵内面的。上帝讲，伊常常伫伊的会幕，甲伊的百姓做伙。做伙意思是啥？就是同在嘛。同在伫咱的生命内面，虽望后面大卫的后生所罗门王真正起一个圣殿，但是起了迄个圣殿，百姓就真正是仰望上帝，将荣光归于上帝吗？咱看见后面的结果，虽然有一个实体的圣殿，但是最后的百姓因的心犹原无敬拜上帝。所以虽然大卫意爱讲起一个圣殿，但是上帝的意思。伊所想象的，和大卫所想象，和上帝所意爱，却是无共。当大卫讲要起一个圣殿，互上帝住了后，这个头前的经文第7章，过了无偌后壁，无偌久，大卫就做一项代志。有一天，伊为伊的面床起来，已经下晡时啊，伊看到一个妇人人在洗身躯，佮生了真水。然后，伊就将这个妇人人叫来伊住的所在，然后最后为着要带这个妇人人将伊的身体抬死。你看头前要起圣殿，要将荣光归于上帝台面，过无偌久，伊却做出这款的代志。所以咱了解实体一个圣殿，和人的内心对一个较重要。虽然有一个实体的圣殿伫遐。但是人的内心若无改变，人的内心若是无真正的起造无改变，然后一个实体的圣殿，敢若嘛无任何的作用，敢毋是？所以无论圣殿的起造还是重启，其实拢是一个实体的建筑物尔。但是佫较重要的是，内心的圣殿敢有建立起来。上帝看重的，毋是一个非常水。非常大的圣殿，毋是一个非常大会当互伊通住的所在。佫较重要，伊愿意是住伫咱心内圣殿，甲咱三角地地。其实上帝伊一开始叫以色列人转到伫耶路撒冷起造圣殿，上帝的心意嘛，毋是不只因起原本这个建筑物，
是要互因搁一摆起造因内心对上帝的信心、对上帝的信仰，伫内心起造伫迄个圣殿，敢毋是？所以保罗先生伫哥林多前书3章17节嘛讲，囝毋知恁是上帝的殿，上帝的神伫恁内面。若有人毁坏上帝的殿，上帝会互伊毁灭，因为上帝的殿是神成的，恁就是迄个殿。即马无一个实体的圣殿，但是伫保罗先生伊讲，咱每一项就是迄个圣殿。你的心，你的专栏，就是迄个圣殿。恁是上帝的圣殿，但是咱起造是虾米款的圣殿呢？当耶稣有一摆，你去到伫圣殿内面，伊看见圣殿内面侪人伫遐做买卖。路加福音的记载，伊讲耶稣入去圣殿，就起手赶遐个卖物件的人出去，甲因讲：圣经有记载，我的厝应该是基督的殿，恁煞变做土匪仔的窟。约翰福音伊讲：恁遮的拢搬出去，毋通甲我的爸厝变做买卖的厝。当耶稣你去圣殿，看见遮人买卖，看见遮人将圣殿亲像菜市仔共款咧划价。耶稣将遮人拢赶出去，然后甲讲：我爸的殿应该是基督的殿，我爸的殿应该是圣洁的殿，应该是一个非常会当互人伫遮安静建立甲上帝亲密关系的殿。其实咱有时阵咱的内心嘛，亲像即个伫买卖的圣殿共款，亲像一个菜市仔共款，非常的差。当保罗先生讲咱的性命、咱的心，就亲像圣殿的事，咱好来想，嘛想到耶稣伫圣殿伫赶出遮卖物件的人，或者咱嘛会想，咱的内心敢是嘛常常亲像一个伫买卖的圣殿共款，足侪无共款的声音，足侪互咱感觉非常困扰的代志，一直伫咱的性命，伫咱的心。所以咱今仔看见这个经文在讲，上重要是爱起造咱心灵的圣殿。当咱心内混乱的时，当咱心内感觉亲像菜市仔非常差的时，咱会当来安怎做？所以伫这个时代，咱每一个拢是一个圣殿，咱敢有好好来管理，而且好好来看，咱的性命、咱的心，敢有适合来互上帝来带？咱敢有愿意来邀请上帝甲咱同在？你可能问牧师讲：哇，这看起来真困难呢！我要安怎将遮的代志随着赶出去？要将遮的代志要安怎变做一个非常圣洁的圣殿？其实，咱读的圣经，互咱一个真大的安慰。咱拄仔所读的第8节，伊伫咧讲，咱爬去山顶，取一寡木材，去一间我意爱的殿。咱看见上帝讲要去一间意爱的殿进前，咱在一间圣殿完成，一间会当互上帝邀请上帝同在圣殿进前，你一定爱起造嘛。所以咱看见经文，伊讲取一寡木材的时阵，嘛是伫起造圣殿的过程，敢毋是？所以当咱的生命慢慢咧调整。慢慢的更新，这嘛就亲像经文在讲，取一寡木材，慢慢的起造，慢慢啊的改变。我想这嘛是上帝所喜爱，而且嘛上帝得到荣光的。可能你即马感觉你的内心真亲像迄个对买卖的圣殿，亲像菜市仔一样非常的差，但是慢慢啊改变，慢慢啊调整，重新起造迄个属于上帝的迄个圣殿。嘛，继续甲上帝有搁较紧活、亲密的关系。最后要和大家做伙来分享的，除了重新起造心灵的圣殿以外，嘛要重新找转来敬畏的内心。拄所读的经文最后，当遮的百姓听了哈该对因的提醒，遮的百姓因就决定搁一届来起造圣殿，而且得到真大的鼓励。第1章的12节到13节，后壁伊讲，众人嘛拢敬畏上主，
然后上主的使者哈该奉上主差派，对人民传话讲：上主讲，我甲恁同在。当这百姓受到鼓励，受到提醒，因搁一摆回转因的心，讲我们敬畏上主。当咱所读的经文，伊讲众人嘛拢敬畏上主，伫上主的面前。你若看华语的翻译内面有一句，伊讲在耶和华面前。其实这句话原本的意思嘛是咧讲伫上帝的同在内面，就是叫因搁一摆将上帝放伫因生命的中心。虽然看见因搁一摆倒转来的意义，毋是规个民族的牵线，上重要的是因的心灵的牵线，将上帝放到因生命的中心。因所做的是搁一摆转到伫上帝同在内面，带着一个敬虔的心，带着一个对上帝敬畏的心。有时阵，咱可能有一个非常敬虔的外貌，但是有时阵咱可能失落着迄个敬虔的内心。有时阵咱可能有一个敬虔的外貌，互人看见一个真好的外貌，但是有时阵咱的心可能无带着一个敬畏的心，可能无带着一个精神转向上帝的心。我想当遮以色列人，因咧起造圣殿，也是过去因的祖先因咧敬拜上帝的时，为虾米最后因面对是因的圣殿会拆毁？为虾米才转来以色列人因面对的是无法度继续来起造圣殿？真侪时阵是因有做，但是因却无一个真正是将上帝放伫因生命中心的这个心。我想，这个嘛是互咱学习的一种信仰的态度。我想，敬虔的心，也是咱讲敬畏的心，这是对咱的生命表现出对上帝，也对咱四周围的人上正确的回应。当咱若愿意敬畏上帝、敬虔上帝，将上帝放伫咱生命的中心第一位，当咱愿意降服伫上帝的面前，愿意来回应伊。我想，咱嘛用同款的态度来对咱四周围的兄弟姊妹，对咱厝内的人，对咱四周围的朋友。我想，这是一个信仰的态度，互咱做伙来学习，互咱来做伙敲找，搁一摆找转来迄个敬畏的内心，不只是对上帝，也对咱四周围的人。所以，伫提摩太前书，保罗先生嘛讲，操练身躯有淡薄的利益。毋过，敬虔对逐项拢有利益，因为有现今甲将来的应允。伊讲敬虔对逐项拢有利益，上重要是一个敬虔的心，不只是对现在、对未来，拢有非常重要。伊讲是一个活命的应允。回到转一开始咧讲，咱即马是伫。过偌济40天，过偌济前40天的大灾节期，其实这个40天已经剩最后20天啊。20天结束了后，咱就搁要搁一摆迎接这个过偌济的到来。其实伫这个40天内面，是咱的生命会当搁一摆重新调整的时刻。特别这个40天，伊是要纪念，嘛，互咱思想。耶稣基督当时伫旷野40天伫遐磨练的时，我想这40天嘛是互咱一个真好练习的机会。一年有365天，特别播40天，即马剩20天啊。伊特别叫人播剩的这20天，好好来思考，好好来重新整理你的生命，好好来重新来看你的生命第一位到底是啥物。好好来调整你对上帝的心是啥物，搁一摆建立和上帝迄个亲近的关系。有影咱所看的经文，哈该对以色列百姓的提醒，也真做咱的提醒。特别伫这个大灾节期的时，嘛真做是咱上大的鼓励，也真做互咱搁一摆反省的机会。我想伫这个时代，当咱拢会当为咱的心来出发。为咱的心开始去建立迄个心灵的圣殿，
调整咱生命重要的顺序，咱嘛会当更较了解上帝心意是啥。除了互上帝欢喜以外，咱嘛会当成做别人的祝福。愿上帝帮助咱每一个兄弟姊妹，互咱不时去思考生命的顺序是啥，不时去思考上帝伫我生命爱放伫对一位，不时去思考我敢有将我的生命、将我这心灵的圣殿起造，欢迎上帝的临在。愿上帝帮助咱，也祝福伫咱每一个兄弟姊妹的心上，咱做伙来祈祷。阮伫天的爸，阮搁一摆来到你的面前，向你祈祷。主啊，特别伫即个大灾节期的时，互阮搁一摆来思考阮生命的意义。主啊，特别伫过去的生命，可能阮拢为着家己伫设想，为着家己的代志伫努力，却袂记你爱将你放伫阮生命的头一位。求主你帮助阮，互阮有一个回转的心，将阮的目睭，将阮的心拢仰望伫你，互阮通来跟对伫你的骹步，也求主你帮助阮，来改换阮的心思意念，一步一步来起造阮心灵的圣殿。邀请你进入伫我的每一项的生命，互阮通伫你的同在内面，搁一摆来领受着你的恩典，也领受着你的疼痛。将每一个兄弟姊妹交伫你的手中，求主你来引带保守。愿安尼祈祷，拢是奉靠主耶稣的圣名来求，阿免。这是咱做伙来唱一条的。